啊，上次课我们学习了太阳伤寒表实症，也就主要是麻黄汤症，它的一些我们说它主要的方症的特点，还有呢就是它的一些禁忌，是吧？啊，我们是上周一下午啊用了三节课，讲的内容很少啊，也就是麻黄汤症。那么今天这两节课呢，我们要学习的内容很多，包括麻黄汤症兼症的四个方症啊，那么后面还会讲到表瘀清症啊，表瘀清症呢有三个方症啊，那么最后还会讲一个太阳病理症的太阳膀胱蓄水症啊，五苓散症。所以呢今天我们差不多要学习八个方症啊，所以呢可能我们这个进度啊稍微可能要快一点，后面同学能听到哈，听不到啊就坐前面来啊。那么我们先来看啊这个麻黄汤症的兼症，那么大家一起来看一下啊，那么一共包括四个方症，葛根汤症、葛根加半夏汤症、大青龙汤症和小青龙汤症。那么这四个方症啊，大家要注意啊，这四个方症这个原文大家一定要背下来啊，这个方子是要掌握的。我们说这几个方子呢在临床中是经常会用到的，很常用。好，我们先来看啊，第一个方症叫葛根汤症。我们先来看31条，大家一起读一遍啊。太阳病预备起。太阳病向内向紧紧，无汗无多，葛汤主之。好，那么咱们就读原文啊。好了，我们一起先来看这31条啊。那么当然32条也是葛根汤症，对吧？好，我们先看第一条。那么第一条我们是不是觉得很熟悉啊？我们前面有讲过啊，桂枝加葛根汤症，对吧？桂枝加葛根汤症的原文怎么说的？第14条，太阳病向背向紧紧，缓慢中风的桂枝加葛根汤症。对啊，那么他们的区别是什么？一个是无汗，一个是有汗，对吧？那么我们上次课我们强调了，那么太阳伤寒表实症与中风表虚症的区别最关键是什么？有汗，有汗还是无汗，对吧？啊，那么所以呢我们说这一条啊，那么其实它这里强调一个无汗无风，就是告诉我们这个太阳病是什么，它应该是一个伤寒表实症啊。我们说太阳伤寒表实症或者说麻黄汤症，它的主要表现包括哪些啊？啊，我们上次课有讲麻黄八症是吧，那包括什么？啊，我看大家应该都能够说出来啊。那么第35条有八个症状是不是？第35条有八个症状是不是？头痛发热、身疼、腰痛、骨节疼痛、恶风、无汗、喘。那么我们后来还补充了他的脉象是不是？脉主要是什么表现？浮紧或者浮数啊，浮脉。但是我们强调这个浮脉它主要表达的一个意思，一个病机是什么？叫邪盛正不虚啊。对啊，那我们说这个伤寒表实症主要是这些表现。那么现在这个葛根汤症呢，它除了这个表实症的表现之外，那么多了一个什么？向背啊，是我们现在这个书上有没有注释这个字是怎么读啊？紧啊，向背降紧紧啊。那么我在我学习伤寒论的时候，我们是600啊，我们现在这个算是几版了？900啊。那么我学的时候呢，是叫降疏疏啊，疏疏啊，这个疏疏呢，这个字它不是挤啊，跟挤相似啊，它是这样啊。其实呢它以前的书上是这样啊，那么我们现在这个是挤，对吧？以前的书上是这样写的啊，那么还有的书是这样写的啊。那么其实它这个画的就表达一种意思啊。为什么读书书？其实这个读音也是清代一个医家他这个这样解释的啊，就是这个小鸟羽毛还没有长全，想要飞啊，就伸脖子扇动翅膀想要飞，但是飞不起来，
这种状态，其实描述的也是颈项部这个拘急不适这种感觉啊。那么我们现在呢就基本上统一了啊，就这个脊呢就通这个颈啊，那么主要的表现就是项背部的拘紧不适啊。我们前面李老师跟大家一起学习这个桂枝加葛根汤中，老师应该有讲过啊。那么这个项是什么部位啊？颈，脖子。项是什么位置啊？颈后颈，对不对？那么我们说这个颈是哪里啊？颈就是这两侧啊，这两侧前面啊，那么后面就是叫项啊。大家要分清楚啊，就《伤寒论》中他讲颈和讲项这个位置是不一样的啊。那么这个项啊，我记得小学的时候上历史课，好像啊有一个这个大臣啊，他被人送了一个外号叫强项令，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啊。强项令什么意思？就是他脖子硬，对吧？不容易低头啊。这个说他脖子硬，这个项呢就是后脖子的意思啊。那么所以呢，我们说他这个颈项部或者项背部，它这是一个什么经循行的地方？就是太阳经啊，太阳膀胱经。所以大家要注意，这个葛根汤它的使用呢，不单纯说是脖子不舒服可以使用，那么整个后背怎么样？后背啊，脊柱啊，这个位置的病变呢都可以使用啊。好，我们往下看啊，下一条。那么这应该是32条啊。太阳与阳明合并，必自下利葛根汤主之啊，第32条啊。那么这里面讲太阳与阳明合并，我们前面还学过一条是吧，第36条也讲的太阳与阳明合并。当时我们说这一条的话，它是以伤寒表实症为主，阳明症很轻啊，所以这个时候呢要以解表为先啊，可以用麻黄汤。那我们看这一条说太阳与阳明合并必自下利啊，大家要注意啊，这个必它不是我们现在说的必然必定的意思啊，它是一个如果的意思啊，若如果啊，如果出现这个下利的表现啊，用葛根汤主之。所以大家要注意，在这里面这个阳明病呢，它就不是我们啊，跟我们这个阳明病篇将要讲到这个阳明病，它还是有一些区别的啊。我们说在阳明病篇讲到的阳明病啊，我们说阳明病提纲证，有的同学可能已经提前看过啊，叫阳明之为病，未加实事也，对，未加实事也。它讲的主要讲的是一个什么阳明实证啊。那么当然我们教材上到时候会分这个经证，也就是阳明病的气氛热症，那么另外一个就是阳明病的一个腐蚀症。那这里面讲的呢，它主要是一个偏寒的啊，偏寒的症啊，一个寒实症啊，一个寒实症。那么当然了，有些人认为它也是有阳明的常热的啊。为什么说有阳明的常热呢？也就是说它里面用了什么药啊，葛根。因为葛根这个药我们知道啊，它稍微是偏凉的，是不是啊？那么认为这阳葛根呢能够清阳明这个热啊，能够清阳明的气氛热。比如我们说有些人这个感冒了，鼻子很干啊，鼻子很干啊，这个时候认为是有阳明的气氛热啊。那么也可以清阳明的肠热啊，也就是说有些人认为呢，这个下利呢它应该是一个阳明的肠热啊引起来的。那么当然了，你也可以把它看成一个，就整个来说它应该是一个，我们说一个是风寒邪气侵犯到人体，主要表现在太阳经，但是呢同时这个寒邪怎么样影响到了阳明啊，影响到了阳明啊。我们之前有没有提到过为什么啊？大家回忆一下啊，桂枝汤证里面有没有胃肠道的表现？桂枝汤证里面有哈。怎么说的？第12条是不是叫鼻鸣干呕？那么伤寒表实症有没有胃肠道的表现？有没有啊？第3条，对啊，体痛呕逆是吧，脉阴阳俱紧者啊。所以呢不论是中风表虚症还是伤寒表实症，都有一个胃肠道的表现。大家有没有想一想，为什么
会有这种表现，当然不是说一定有啊。为什么说会有这样的表现？我听到有同学说了啊，但是我们要怎么去理解它啊？其实就是我们说这个风寒邪气侵犯到体表，主要影响的是什么？直接影响到的是人体的胃气，是不是？营卫的卫啊，这个胃气对不对啊？那么它一侵犯到体表，我们这个胃气马上就奋起抗邪，是吧？那么最先它影响到的胃气的功能。但是大家要注意什么呢？我们说的营卫气，它跟哪些脏腑有关？上焦的肺，中焦的肺，上焦的肺，中焦的脾胃，对不对？下焦的肾，还有我们说的膀胱啊，膀胱的气化这个功能。但是膀胱这个气化功能是需要在肾阳的充盛的基础上才能发挥作用的啊。那么中焦的脾胃它也是跟胃气相关啊。我们说这个脾胃是营卫生化之源啊，我们经常说你这个东西吃到胃里之后，在脾胃的运化下，这个精微物质我们说轻者为营，浊者为胃，是吧？所以呢这个营卫气充不充盛跟脾胃这个运化功能关系是很密切的。如果这个病人他这个人啊，他脾胃的运化功能不好，那么他肯定很容易感冒的，对吧？我们说他这个营卫生化之源不好了，所以这个胃气肯定是不够充盛，胃气不够充盛就很容易受到风寒之邪，受到外邪的侵犯啊。所以呢就说这种人很容易感冒的。那么另外一个，大家想想这个我们现在可能很少见了，那么在古时候啊，在这个旧社会我们说这个劳苦大众们啊，受这个三座大山压迫的时候，这个时候很多老百姓他怎么样，吃不饱啊，吃不饱，那么这个时候他就更容易感受到这些风寒之邪。尤其大家想想张仲景那个年代，战争是吧，然后饥荒，还有什么一些瘟疫，对吧？那么所以当时为什么我们说我们张仲景当时看到的病人他用这些方法来治疗，就是说这些人当时除了我们说他当时的这个自然气候啊这个特点是这样的，另外一个就是人他这个生活条件是这样，他可能吃都吃不饱，对吧？那么所以呢大家就是会看到我们是中风表虚症和伤寒表实症呢啊，中风表虚症和伤寒表实症呢，它都有胃肠道的表现啊。也就是说这种邪气，如果这个人呢他本身这个中焦的脾胃偏虚的话，这个邪气是容易侵犯到脾胃的。也就我们经常说有些人一感冒就是一个什么胃肠性感冒，是吧？一感冒不是说不想吃东西想吐了，就是想拉肚子啊。所以呢它是跟人的体质啊也是有关系的。所以我们说太阳与阳明合并，这个阳明呢它是我们说这个部位是在阳明肠啊，阳明肠这个邪气侵犯到阳明肠了，所以它出现下痢的表现啊。那么因为这个邪气主要还是一个风寒邪气啊，而且以寒为主的，所以还是应该以麻黄汤为主。但是呢它因为侵犯到阳明了，有这个阳明的，我们说它侵犯到阳明之后，我们说阳明的特点呢它就是一个我们说它是多气多血的，是吧？有邪气侵犯到阳明就很容易发热啊，所以呢这个时候呢它用阳明来清，用这个葛根来清阳明的这个肠热啊。好，那么也就是我们从这两条来看啊，这个葛根汤呢它除了可以治疗我们说风寒邪气侵犯到人体之后出现的项背降紧紧的表现之外，还可以治疗因为这个风寒邪气侵犯到阳明出现的下痢，对吧？大家一定要记住啊。好了，我们看这个方子啊，一起来看。我们前面学桂枝加葛根汤，那么它的组成是什么？桂枝汤加四两葛根，就是桂枝汤原方直接加葛根，对吧？那我们看葛根汤它的组成是什么？按照我们一般的想法，那么这个桂枝加葛根汤它是一个中风表虚症合并了太阳的经书不利，是吧？
这个时候是桂枝汤加葛根。那么这个葛根汤症它是一个伤寒表实症合并了这个经数不利，那么是不是直接在麻黄汤上加葛根就可以了呢？啊，我们看这个方子，它不是，是不是？啊，它不是啊，我们大家一起来看这个，它主要是什么？它其实也是桂枝汤加，就是桂枝加葛根汤的基础上再加麻黄，啊，再加麻黄。也就是说，其实呢，我们说这个葛根汤症呢，它表现在我们说有一些肺的这个宣发功能失常，这个情况比较少，是不是？啊，它没有这种喘促这种表现，啊，所以呢，这个时候是不需要使用杏仁的。啊，不需要使用杏仁跟麻黄配去宣利肺气，所以这个时候呢，直接在这个桂枝加葛根汤的基础上再加麻黄，那么加大它这个散寒解表这个能力啊就可以了。所以大家要注意啊，这两个方子的鉴别，就它区别只在于一个麻黄啊。那么当然了，我们说这个葛根汤、这个桂枝和芍药的量，跟桂枝加葛根汤它是不一样的，对吧？我们说桂枝汤，桂枝和芍药用多少？三两。用多少？三两，对吧？那么葛根汤它是用多少？对，用二两，它都减了一两啊，所以这里是一个区别，大家要注意啊。好，我们一起来看这个煎煮的方法。说上七味一水一斗，一斗是多少？两升。啊？一斗是多少？一斗就是十升啊，我们说一升是200毫升，对吧？这其实就2000毫升。那么先煮麻黄葛根减二升。前面我们在讲麻黄汤的时候提到过，麻黄需要先煮，然后去上沫。那么这里面呢，它麻黄先煮去上沫，这个我们可以理解啊。那么这里还有个葛根也要先煮，是吧？这葛根也要先煮，为什么要先煮啊？它是根茎，相对于其他药来说要是不是根就要先煮啊？啊，我们说天花粉是什么根呢？花楼根，对吧？你看我们后面有一个柴胡加柴胡桂枝干姜汤啊，它有花粉，它也没有说要先煮啊。啊，那么大家要注意呢，这个一个方面呢，我们说葛根呢，它其实它主要成分呢也是有一些生物碱在里面啊，它也比较难溶解，所以要先煮啊。那么另外一点呢，据有些人研究啊，当然这个说法也是我前天啊跟这个黄世沛先生呢他聊天，他这么讲的，但他也是好像说他以前看到过，但是现在找不到了啊这个文献。有些人就研究说是什么呢？麻黄和葛根呢？它同时先煮，是吧？它同时先煮，这葛根呢，这个成分能够把麻黄这个我们说麻黄的有效成分包裹住，不容易分解啊，就是这样能保留它的有效成分啊。这种说法我没见到过，但是这个黄老师他说他以前好像有看到过有人这样去讲啊。那么当然这是一种说法了，大家就是说知道就可以了，它是不是这样真的很难讲。那么我们现在临床上葛根和麻黄是很少先煮的啊。那么我问了黄老师，因为他用麻黄用的量比较大啊，他还是建议病人这个麻黄要先煮的啊，麻黄要先煮的。那么我们现在呢一般用的量如果比较小的时候，一般也不要求病人先煮啊，大家知道这一点就可以了。那么后面是一样的啊，鱼乳桂枝法姜洗之禁忌啊。那么桂枝法的禁忌我们都知道，是吧？禁生冷、棉花、肉面、五辛、酒酪、臭恶等物啊。大家要知道，我们吃中药基本上的禁忌就是桂枝汤后面这个禁忌法啊。如果你给病人开中药，病人说有没有什么忌口的，你告诉他桂枝后面这个禁忌法就可以了啊，基本上是这些东西。好，那么这个葛根这个药啊，这个根啊，根茎啊，这个药，那么《本草经》里面它有一些作用啊，如消渴、生大热、呕吐、诸痹、起阴气啊。所以我们书上有讲啊，这个葛根汤症，葛根汤症中这个葛根它有几个作用，是吧？有几个作用。那么我们书上写了三个作用，对吧？这三个作用大家一定要记住，
啊，这个考试的时候会考的啊，这三个作用一定要记住，哪三个作用啊？能够反思。首先，葛根能怎么样啊？它能解积热是吧？还有什么？还有什么作用啊？我们说舒筋，舒筋这个作用啊，也就是说太阳经脉精气不利了，那葛根能够解它这个不利。还有一个什么？叫起阴气生津液，对吧？啊，起阴气生津液，啊，那么这其实就是葛根的几个作用啊。好了，这个药我们就不多讲了，我们这个不是讲中药课，对吧？啊，我们今天也没有时间讲啊。好，葛根汤这个治法大家都知道了啊。那么它桂枝汤主要是祛风解表、调和营卫啊。那么但是它配麻黄就增强了发汗解表的作用啊。那么加葛根呢，它有这些作用啊。好了，那这个现代研究，我想大家了解一下就可以了。那我们现在临床上有一个药叫葛根素啊，葛根素打针的啊，葛根素注射液。那么它主要是用来治疗什么？就是这些血管病的，脑血管病的啊，有一些活血化瘀的作用啊。你看他这里研究啊，有什么扩张脑血管呢，增加脑血流量啊等等啊，这些作用啊。所以呢，就是说他这个使用基本上是一个，就是我们说一个单位药，一个单个成分的一个使用啊。那么大家想一想，这种使用中药的方法，这还是不是中药了？它其实就不是中药了，就相当于西药了，对吧？只不过它是从这种我们说植物药中提取的一个有效的成分啊。好，我们看第33条啊。第33条是太阳与阳明合并不下利但呕者，那么其实我们要跟前面的32条来结合在一起来看，是不是啊？结合在一起来看，我们32条说什么？说太阳阳明合并必自下利啊，这个时候要用葛根汤。那么也就是如果有下利的话要用葛根汤。那么33条紧接着说它不下利但呕者，用葛根加半夏汤主之。所以这里大家就可以看到它什么，这个风寒邪气它虽然侵犯到阳明，但是没有影响到肠，对吧？没有影响到肠，影响到什么了？影响到胃，对吧？影响到阳明的胃。所以呢，它主要是影响到这个胃气的上逆，所以它呕，没有影响到肠，所以没有下利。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说葛根在葛根汤的基础上怎么样，加半夏。半夏主要是什么？就是降逆止呕啊。所以呢，张仲景他这个是怎么样，后世人总结他就是有是症用是方啊，有一症就加一药，是吧？是这样的。那么他很少像我们说现在啊，一个大包围啊，有些医生一开个方子，你一看啊，40-50味药。那我去北京跟冯世伦老师学习的时候啊，那么有的病人，就是去他那里看的病人，很多都是那种疑难杂症啊，很多在很多其他医生看过的。那么有的病人来了就带来就他之前看的这个医生给他开的方子啊，有的医生开的方子就是50多味药啊，每一味药都差不多有一两啊。那就方子很大，你看不出来它主要是治什么啊，看不出来主要治什么。那么这样的方子有的时候可能也是会有效的啊，但是呢，就是说医生自己，我不知道啊，就开方的医生他自己有没有说什么，他对他这个方子的掌握是怎么样啊，是不是能够掌握这个方子到底治疗哪一方面的病啊，还是说我这个方子开出去他哪里好了就算哪里啊。讲到这里啊，我就想我刚读研究生之前啊，哎呀，我就给大家讲这些事情啊，就是这个时间不够啊。其实那么我刚读研究生之前还没来读书的时候啊，就是说本科刚毕业，有一个假期嘛，对吧？回到家之后，村里呢有人就来找我看病啊。那么当时因为自己这个临床也时间也不长啊，自己觉得这个很没有把握啊。那么我想就是说我们其实大多数人应该是这样的，就是说在知道的越少的时候胆子越大啊，你知道稍微多的一些的时候反而是害怕了啊。比如我刚学中医的时候啊，刚学了方剂学，我就给他们开药啊，每次一放假回去给他们开药啊。但是等我那个本科毕业的时候呢，因为在临床也待了一段时间，
啊，他们来找看，我反而有的时候不太敢给用药啊。那么这个是一个阿姨啊，那么50多岁来了，来了之后呢，浑身都是不舒服啊，周身不舒服，失眠啊，这个腰痛啊，整个人呢状态很差，就是觉得很疲倦，然后呢说动不动就想哭啊，动不动就想哭啊，人家跟说话声音大呀，开关门声音大呀，就是心里就很害怕啊，就这种情况，然后心也慌啊，就是整个人都不舒服。我一听这么多症状，这怎么看呢啊，我就说你那个咱们镇上有一个中医大夫啊，他是家传的，虽然他不是正式这个我们这个院校毕业，但是他家传的，我想你去找他看看，我就推了啊。但是有一天呢，我就从他家门口经过，被他看到了，然后给我拉到屋子里面说，你今天一定得给我开个方子，要不然不让你走了。那我一听那好吧，然后我当时就想，他是失眠很严重，我想一个人如果失眠的话，那肯定是浑身难受，对吧？所以我就想，既然他有这么多不舒服，我就先看他失眠。看了之后，这女性啊，50岁左右的，那么整个这个表现，我感觉她就是一个肝阴不足，包括心啊都有心的阴血不足啊。所以这个时候我就想，那她这个失眠，我们就用金匮要略的啊，金匮要略有个治失眠的，大家还知不知道？就是酸枣仁汤，对吧？啊，我们学方剂也学过啊。酸枣仁汤我开了之后，我就想她这个喜悲伤欲哭嘛，是吧？脏燥喜悲伤欲。欲哭相如神灵所作，是吧？啊，那么这个善太息哈，这个表现，我就加了个甘麦大枣汤，然后这两个方合到一起，其他药都没有用啊。那么我开给他，开给他，因为我当时马上就要开学了，再过一周都要开学了，我给开个方给他，我就想啊，反正你吃完了，管好不好，我就开学了，来广州了，你再也找不到我了。然后没想到他吃了三副药之后啊，让他爱人骑着车载他就到我家来了。然后进门第一句话就说，说孩子，你这个药开对了。我一听心里很高兴，那说明有效了嘛，对吧？然后坐下，坐下之后我就是把脉啊，切脉嘛啊。我们这个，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到过这种现象，在这个农村呢，在就是说家乡那边看病，这个病人是不告诉你有什么表现的啊，就是说这个病人呢，他以你这个医怎么评断你这个医生水平高不高？就是他不说话，你能把他的不适说出来，你水平就高，啊，是这样的。我经常遇到这样病人啊，我说你有什么不舒服啊？他说你看呢，啊，就是这样，他不跟你讲的啊。你如果说的不准，他就不相信你了。那么他这个他来了之后，我就前面我就说阿姨，我说是不是睡觉好一些了？哎呀，我很自信当时啊。他说没有啊，差不多。哎，我一听这怎么，我当时就是治失眠的，对吧？酸枣仁汤嘛，就治失眠的。他说没好。我说那你是觉得心慌啊，这种害怕呀，这种情况是不是好一些了？他说没有啊，还差不多。我当时很生气啊。我说那阿姨，我说你进来你就是这方子开对了，什么意思？他说我腰不痛了。他之前腰很痛了，他说腰不痛了。我当时百思不得其解啊，是怎么开个酸枣仁汤加甘麦大枣汤腰不痛了呢？然后当时我也没说啊，然后我又切脉，这个脉就是一个什么，就是一个我们说的一个结带脉啊，一个结脉啊，就是跳跳停一下啊，跳跳停一下。那么他第一次其实没有这种表现的，所以他这个心悸还是有啊，也是正常的，他这个一个结带脉这种。那么当时我一想，那这个我们《伤寒论》啊，178条、179条是吧？伤寒、脉结带、心动悸，炙甘草汤主治，所以我就开了个炙甘草汤原方啊。那么让他，大家注意，炙甘草汤是酒加水一起煮的，对吧？让他买这个米酒跟水一起煮。我说这个可能要吃的时间长一点啊，你回去吃。然后后来呢，我来这边读书，后来给家里打电话，我爸爸说有一次在市上遇到他了。他说吃了这个方子，吃了7、8副啊，感觉全身都很舒服，现在觉得很好啊，也就是说他这个治疗效果还是不错的啊。但是呢，就关于当时酸枣仁汤这个为什么会腰不痛了，那后来我看神农本草经才知道，这个酸枣仁呢，大家可以回去翻一下，它是能够止痹痛的啊，止痹痛的。那么尤其当时用的酸枣仁量还是比较大的，用了30克啊，
那么它止痛这个效果还是不错的，所以这个就大家了解一下。那么这个是题外话了，我说的是什么意思，就是说我们看病的时候啊，看病的时候有些人开药他是开了个大包围的药是吧，那么其实给病人吃了，病人有的时候他是好转了，但是我就怀疑这个医生知不知道他这个药下去之后这个病人是哪一方面好转了，是不是就像我当初一样，我觉得好像是睡这个失眠应该好，其实他根本失眠是没有好的啊。所以呢这个就是说你开一个大方有的时候自己就把握不了啊。所以我们现在就尤其我们刚开始学习的时候就是要开这种成方啊，不要加的乱七八糟啊，即使你加味的话要简单啊，一定要简单，要根据他某一个典型的症状啊加药，一定要简单啊。这个题外话讲的太多了啊，我决定啊下面的时间这些东西绝对不讲啊，要不然今天肯定讲不完啊。好，那么葛根加半夏汤，其实就葛根汤的基础上加了半夏半生，半夏半生大家知道是多少吗，是有多重大家知不知道啊，半夏半生我们书上啊有，后面有啊，大约可能有60克啊，是这样。那么其实他写的半夏半生大约有60克啊，我自己觉得他不一定是张仲景的意思啊，因为我们后面会学一个方子叫柴胡加芒硝汤啊，柴胡加芒硝汤。那么柴在阳明病篇啊，柴胡加芒硝汤呢，他用的是小柴胡的1/3量啊，用的是柴胡的小柴胡汤的1/3量，大家到时候可以看一下的，柴胡啊黄芩啊其他的药都是1/3量。那么当时他的半夏用的是多少呢，是20株。那我想他既然用了小柴胡的1/3量，半夏肯定也是1/3对吧啊，那么用了20株，那么如果是小柴胡汤原方这个半夏的话，那就应该是60株对吧，60株是多少，就是2两半。那我们说小柴胡汤原方这个半夏是多少，就是半升对吧，如果从这个来换算的话，应该半升相当于当时的2两半，那也就是我们说现在的40克左右对吧啊，那就不是60克。但是我们现在他有些人就是用100升的半夏去称呢，差不多就是60克啊。那么这个当然了就说这个剂量的问题啊，大家就说还是可以去探讨，自己去研究一下。好了，那么这个方子啊我们就不多讲了，就是在葛根汤的基础上加半夏降逆止呕啊。那这个是胡锡树老的一个医案啊，那这个我们就看一下他这个用药的方法，这个他不是葛根加半夏汤，但是我们一起来看啊。这个病人感冒了啊，打了用了一些西药没有好，那么主要的表现咳嗽气短恶风寒口干不欲食不欲饮啊，大便溏稀日3-4行。那么这里面呢主要其实是葛根汤的一个症对吧，我们说感受了风寒，有这个风寒表症的风寒表邪这个表现，同时呢有大便稀是不是啊，就自下利啊，那么这个时候应该用葛根汤。但是大家要注意，那么胡老呢他在葛根汤基础上加了个什么药啊，生石膏啊。我们一般来讲石膏这个药药性是什么，是热的，是大寒，我们这个书上写的是大寒对吧，所以我们现在很少人，就是说很多人他不敢用石膏了。那么大家有兴趣呢可以去看一看张锡纯的医学中中参西录啊，张锡纯很喜欢用石膏，他有一个很有名的方子啊叫阿司匹林石膏汤啊。张锡纯他是一个中西结合的名家啊，他结合得很好，你看他把西药和中药都结合在一起用对吧，阿司匹林石膏汤啊。那么他很喜欢用石膏，他认为这个石膏根本就不寒啊，根本就不寒，没有那么寒啊。那么我们说这个就是，当然张锡纯讲到用石膏呢他应该是用生石膏，绝对不能断啊，一旦用了断石膏这个对人体的影响是会比较大的啊，是会比较大。那么这个啊我们又讲这题外话了，其实跟我们今天的课一点关系都没有啊，但是我还是想告诉大家，因为这个石膏呢，我们说石膏它是一个，我们学的时候是一个大寒之品对吧，那我们黄帝内经有一句话叫阳化气阴成形，那我们说这个大寒之品它应该就是一个阴的东西是吧，属阴的东西。那么所以有一次呢
我们刘立宏教授讲课的时候啊，他第一次来经方班讲课的时候，他就讲了这件事情。他说阳化气阴成形啊，啊，大家有没有看这个做豆腐怎么做的？做豆腐啊，我们有用这个卤，有用这个我们家里叫卤水啊，其实它不和我们现在吃的卤水拼盘是不是一个东西啊？其实它是什么？它是一个制寒之品，也是啊，它有毒的啊。我们老家叫这个卤缸水啊，我不知道现在是怎么叫啊这个东西。那么有些人喝这个自杀的啊，它是很寒的一个东西，所以我们点豆腐是用这个点啊，但你放的量要恰当才行。那么这个做成这个像豆腐花似的，这个本来是水状的，你把这个东西放进去，它就凝结了啊，成这个块状的，成固体了。那么现在我们一般做的时候怎么样？有些人是用石膏做的啊。那么刘教授当时就在讲说，你看这个做豆腐怎么做，就是做好这个豆腐，就是这个水的这个水出来之后呢，往里放石膏是吧，放石膏之后它就成固体的了。所以阳化气阴成形啊，为什么石膏它能够使它变成固体啊？就是它是一个制寒之品啊。哎，我当时我觉得教授讲得很好，是不是？大家现在有没有这个感觉啊？联系了中医这个理论，是不是？后来我跟同学们讲课，我也有这样讲过啊。但是后来看张锡纯的医学中庸参析录，发现什么？张锡纯也讲这个点豆腐这个事情，但是张锡纯说什么？说大家要注意啊，说注意什么呢？这个用石膏一定要用生石膏，不能够用断过的石膏，不能用熟石膏。为什么呢？因为熟石膏是收敛的，生石膏它有解肌的作用啊。生石膏《本草经》里说有解肌的作用，它能够驱邪，能够散邪啊。那么如果你用了熟石膏，熟石膏是收敛的，是收敛的。所以他说，大家有没有看过那些做豆腐的，他用石膏来做豆腐，就用的熟石膏，是收敛的，所以这个就变成固体了，因为把这个水一收敛就变成固体了。哎，我当时我就诧异了，这一个说是生石膏阳化气阴成形它变固体了，这个张锡纯又说它是熟石膏收敛了变成固体了啊。那我就去问一些做豆腐的是用的熟石膏啊，做豆腐是用的熟石膏，不是生石膏啊。所以呢，也就是说可以用生石膏试一下，所以说大家要注意什么呢？就是说不论是它是用生的也好，用熟的也好，其实我们这种解释的话怎么样，都是有一些像我上次课讲的，有些人解释这蛮黄去结，说它不通了啊，都是有一些自己的臆测在里面啊。那我不知道，就是说张锡纯也好，或者我们刘立宏教授也好，他们自己有没有做过豆腐啊，那到底是用什么去做的啊，他自己有没有这样去实验过去体验过啊。那我想如果他们没有真正实践去做过的话，只是这样去想象的，用中医的理论去联系的话啊，这样是不恰当的啊。所以呢，就是说这个啊，这个是题外话了，就又花了很长时间是吧。那这个生石膏就什么意思呢？我们说这个胡锡树老还有冯世伦老师他们呢，他们是就纯正的一个经方派啊。那么他们认为只要有什么症就要用什么药，比如这个病人他拉肚子了，他还给加石膏，我们一般是不可想象的是吧。你拉肚子还而且还是一个寒症为主的，你加石膏，这样不会这个病人更拉肚子了对不对啊。但是他是因为什么，这个病人有口干，他认为是有一点化热的倾向了，所以他就加石膏啊。他是有这个症他就用这个药啊，他这个加石膏是很常见的啊。所以呢，这个我们说这个病人吃了很快啊，两副这个病就好了啊。这里有讲到为什么要加石膏呢，就是有这个症啊他就用这个药。好了，我们不多讲了，看下一个方证，大青龙汤证。这个方证呢是特别的重要啊，希望大家把这个38条39条一定要背下来啊。我们一起来读一遍38条。太阳中风，预备起。好，可以了。那39条我们一起等会儿再看，我们先看这个38条。
说太阳中风脉浮紧啊，大家要注意啊，它这个这两条我们要对应起来看。那么39条是什么？伤寒脉浮缓，是不是？我们讲典型的伤寒表实症的脉应该是浮紧脉，那么典型的中风表虚的脉应该是浮缓脉，但是它这两条里面它反着写是吧？太阳中风脉浮紧，看伤寒脉浮缓，那么其实是告诉我们什么？就是其实在临床中它很多时候并不是那么典型的啊，并不是那么典型的。我们说这个中风和伤寒怎么样，它往往我们分的，我也就是说我们说这个风寒之邪它侵犯人体，往往不是说哎就是风这个病人他就是风为主啊，或者就是寒为主，是不是啊？那么我们说它这两条来说，从大青龙汤症来说，它应该还是一个以寒邪为主的啊，风寒之邪侵犯人体还是以寒为主的。那么这里面讲太阳中风其实就是什么意思啊？感受了风寒之邪啊，就是感受了风寒之邪的意思，而不是说它是一个中风表虚症啊，这一点大家要啊要明确的啊。那么感受了风寒之邪，这个病人有什么表现呢？脉浮紧，发热恶寒，身疼痛，而且是不汗出。大家看看他前面的表现是一个典型的什么症啊？表实症。对，就是一个伤寒表实症，或者说麻黄汤症，对不对？但是他后面是什么？他跟麻黄汤症不同的是，麻黄汤症说是无汗而喘，他是什么？他是不汗出而烦躁啊，烦躁。烦躁是什么意思啊？有热。对，烦躁从病机上来说啊，我们大家都知道了，它是一个有里热了，化热了，是吧？有热的表现了。那么大家要知道烦躁啊，烦和躁有没有区别啊？有什么区别啊？烦和躁有什么区别？嗯？那个烦和躁，让大家注意啊，烦呢？它是一个个人心理的体验，是吧？心理的个人你自己内心的一个体会。如果你心里烦，你不想让别人知道，别人是不会知道的，对吧？你现在心里很烦，但是你可以装着很平静，对吧？你遇到这个人你很厌恶他，但是你可以装出来很喜欢他，是吧？所以这个烦呢是自己内心的一种体会啊。我们讲到这个烦，比如啊，我经常爱举这个例子，就咱们一男同学啊要追求一个女同学，女同学本来不喜欢他啊，还甚至有点烦他，但是因为是同学你也不好怎么样，就一下子就这个翻脸啊，或者说我很烦你啊。那么这个男同学他肯定是不知道，觉得哎有戏啊，这个是吧，那穷追不舍啊。那直到有一天这丫头怎么样，他忍受不了了，忍不住了，说你烦不烦呢，离我远点啊。那这个时候怎么样，这男生才知道原来他是烦我的啊。所以呢这个烦怎么样，就如果是他不想告诉你，你是不会知道的啊。但是躁就不一样了，我们说躁是一个什么表现，是人怎么样他自身肢体的一种表现，烦躁不安，躁扰不宁的一种表现，他自己是控制不了的啊。我们如果是说比较重的时候，经常会来形容这个病人是寻医摸床戳空理线，这就是躁的表现啊。好，那么啊，我们不再往下讲了，这个寻医摸床戳空理线不讲了，再讲没时间了。那么大家要注意，这个大青龙汤它的烦躁它其实是以烦为主的啊，以烦为主的啊，他还没有到那种躁扰不宁的表现。当然了，如果再加重的话怎么样，他是会有的啊。或者说我们看大青龙汤后面的这个治误了之后出现的一个伤了阳气了，阳气大虚的时候，他就是躁的表现了啊。我们一起来看啊，说大青龙汤主治若脉微弱汗出误风者不可服之啊。我们说前面有讲过，麻黄汤症的脉一定是邪盛正不虚，如果有这个正气虚的表现是绝对不能够用麻黄汤的。所以这个时候这个病人是脉微弱的啊，有正虚了，微弱的脉一般是阳气大虚啊，而且汗出恶风，这个汗出恶风就不是一个中风表虚症的表现了，而是什么阳气大虚的一个表现，对吧？
啊，那么这个时候不能够用大青龙汤。那么当然了，你能不能用麻黄汤啊？肯定也不行，对吧？那么浮滞则厥逆啊，这个厥逆就阳气更虚了啊，阴阳气不相顺接了啊，厥逆。筋涕肉什么？啊，我们书上注的是顺啊，我不知道为什么这样注，因为顺的话原意是什么意思啊？是眨眼的意思，对吧？然后我们书上是不是这样写的？引申为肌肉跳动，是不是这样写的？那么其实这个字呢，还有一个读音啊，读润啊，润。润本意就是肌肉跳动啊，我不知道为什么不直接取这个音啊，润动啊。以前我读书的时候，老师讲的都是叫润动啊，那么现在就读顺了。那么大家知道这个就可以了，大家可以回去查一下，其实这个字有两个读音啊。那么筋涕肉润啊，此为逆也啊，筋涕肉顺啊，此为逆。那么这个肉顺什么就什么，肌肉跳动是吧？啊，筋脉聚集啊，筋肉跳动。那么其实就是这个病人阳气大虚，想要倒地啊，这种表现啊。我们后面在讲真武汤证的时候会讲到，也就是说什么意思？这个大青龙汤证虽然是有表实很重，而且有里热了，有部分里热，这个时候呢，它还是以驱邪为主的。如果这个病人阳气大虚，这个时候是不能够给他吃的啊，如果吃了会出大问题。好，我们先下课休息一会儿啊。好了，我们继续啊，我们就剩了这一节课了，我们要快点讲啊。好了，我们看39条，伤寒脉浮缓，我们刚才提到了啊，它就是一个伤寒表实症，脉浮缓，身不疼但重啊，大家要注意。那么它这前面讲的是身疼痛是吧？我们知道这是个典型的寒啊，风寒之邪袭表的表现。但这个时候它讲身不疼但重。大家要注意，我们如果身体感觉到很沉重，这个时候呢，从邪气来讲，一般是对湿重啊，湿重。那么乍有轻实啊，有的时候又觉得好一点，是吧？有的时候又觉得好一点，有的时候觉得重。也就是说，这个湿邪如果它是很重的时候，那你当然觉得这个情况比较重。那么有的时候，如果我们说这个自己这个，我们说身体啊，就湿邪重不重和我们身体这个阳气是很有关系的，是不是？啊，我们说就尤其脾阳啊，我们中焦的阳气。那么有的时候这个可能阳气好一点，这个湿邪又没有那么重的时候呢，它又好一点啊，是这样。乍有轻实啊，无少阴症者，大家注意啊，他这里提到无少阴症，少阴症是什么表现啊？啊，首先少阴症，也就是说什么意思啊？少阴症可以有身体重的表现，是不是？那么大家要知道啊，少阴之为病，脉微细，淡欲寐啊。他说的这个淡欲寐就是很困倦，觉得很累，很困倦这种表现。所以呢，这个病人呢，他身上没有痛，但是觉得很沉重了。有些人就会想到什么，可能是一个少阴病啊，可能是一个少阴的阳虚的一个表现。但是呢，这个病人怎么样，一定要注意。他虽然有这些表现，但是呢他没有少阴症，也就是你要除外少阴那些什么脉微细啊、啊淡欲寐啊等等啊，甚至我们说有一些手足厥逆等等这些表现啊，要除外这些少阴症的表现。没有少阴症的话才能用大青龙汤，其实跟我们前面讲的38条是不是一个道理啊？我们38条说什么脉微弱是吧，汗出恶风，这也是一个阳气大虚的表现。我们说如果是一个阳气大虚影响到肾阳了，那么这个就是一个少阴病，对不对啊？所以大家要注意怎么样，其实反复强调啊，大青龙汤是不能够用在阳气大虚的病人的这种病人的啊，这种病人他如果是说发病了啊，他阳气大虚了，他发病是不能够直接用大青龙汤啊。那么当然了，还有一点是什么，38条这个是怎么样，是表寒特别重，对吧？但是39条讲的是什么，是一个有湿的。那么这就告诉我们，大青龙汤不单能够治这种表寒很重的合并里热，还可以治疗什么有水湿的，是吧？有水湿的。那么我们在金匮要略中会讲到这一点啊，用大青龙汤治水饮治水湿是可以的。那么像跟它相类似的，比如月碧汤啊，月碧汤它也可以治这个水饮的、啊、治水湿的，那么是相同的道理。也就是我们说麻黄跟石膏配啊，
它是可以去湿去这个水饮去水湿的。好，那么我们一起来看这个方子啊。那么讲到这个方子呢，其实尤其啊对这个三十八条，我们说的太阳中风脉附紧发热恶寒身疼痛啊，不汗出而烦躁者，大青龙汤主之啊。我们说这个方子呢，它有个特点啊，很重要的就是说麻黄是比麻黄汤怎么样，它备用麻黄啊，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一点啊。那么我考研究生来这里的时候呢，我们那一年考研究生呢是要通过面试的，而且怎么样，面试算成绩啊。在我之前呢，就只要我们参加这个笔试，你笔试如果考了第一名，你肯定就可以读上了啊。但是我那一年呢开始啊，本来是我们前一年，但是我们前一年2003年的时候呢就非典了，大家知道啊，那一年呢就没有算。那么反过年2004年，我们他就是这个面试就很重要了。那么当时面试的时候呢，我之前跟大家提到过，这个张衡柳教授啊，当时他也参加这个面试啊。那么当时面试的时候啊，不讲太多了啊，就讲这个张老，他就问了一个问题啊，问了什么问题，就是说大青龙汤有没有口渴，大青龙汤症有没有口渴啊。啊，可以这样讲，可以这样跟大家讲，我当时对《伤寒论》这个熟悉程度啊，不能说倒背如流啊，那每一条我基本上拿出来我就知道怎么回事啊，但是对他的理解还不是很深啊。所以当时我回答问题啊，其他老师问问题也是一样，我回答问题我先说原文啊。那么张洪刘老师问你说大青龙汤症有没有口渴啊，我说这个大青龙汤症三十八条说的是太阳中风脉附紧啊，发热恶寒身疼痛，不汗出而烦躁者，大青龙汤主之。我说原文没有说有口渴，我这个回答肯定没有错，对吧？原文本来就没有说，对不对？有口渴的啊。那张老说你不要跟我说原文，说我知道，我听了半天了，知道你原文很熟啊，那你就告诉我这个大青龙汤症有还是没有口渴。我一听这个肯定估计是有啊，这么问的话估计是有嘛。然后我就说那个大青龙汤症呢，它的病机是表寒里热，对吧？既然有里热了，应该是有口渴。哎，他点点头啊，他说那你既然说他有表寒里热，他是表寒重还是里热重呢？那我当时对这个理解不是很深啊，我感觉表寒肯定是很重，对吧？我说这个方子呢，他这个麻黄用了6两，这个表寒是很重的，但是呢他石膏用了鸡子大一枚，估计也是60-70克啊，那这个里热也不轻啊。其实我这个是两头堵啊。那其实呢张老的意思就是这个方子它的表寒是很重的啊，而且呢这个大青龙汤可以这样讲，它的表寒是伤寒论所有的方子里面表寒最重的啊，就是因为它麻黄怎么样用了6两啊。好，那么大家要掌握这一点啊。那么它当然了是在麻黄汤的基础上加了什么，加石膏清里热，同时还加了生姜跟大枣，大家要注意这一点啊。那么生姜大枣的加呢主要是怎么样，因为我们知道石膏是一个寒凉之品，是吧？对这个中焦脾胃这个功能稍微还是有影响的，所以这个时候加生姜大枣，除了我们说有调和营卫的作用，还能够固护这个脾胃啊。好了，上九味一水九升，上七味一水九升，现煮麻黄碱二升去上沫啊，跟麻黄汤是一样的啊。那么但是后面这半部分大家要注意啊，汗出多者温粉粉之，这个粉是什么？那么有很多人说它是这个米粉啊，就是这个米粉其实就是止汗的一种方法啊。有些人说啊，你说爽身粉也可以啊，有些人说呢是麻黄根呢、啊、打碎了这种粉啊。那么不管是什么粉，它主要是止汗的啊。那么后面一服汗者挺后腹，就是我们上次课讲的汗吐下这些攻邪的方法是怎么样，叫重病忌止啊，重病忌止不能太过了，大青龙汤更是这样，一服汗者挺后腹，若腹服汗多亡阳遂虚啊，怎么样，因为它这个发汗解表的力量特别强，所以你吃多了怎么样，这个汗出就太多了啊，汗出多怎么样，我们说大汗亡阳，是吧？亡阳怎么样，遂虚，恶风烦躁不得眠也，什么意思，这个烦躁是以烦为主还是以躁为主啊，
对，以燥为主啊，亡阳了嘛，啊，阳气衰亡，这病人怎么样，就出现燥扰不宁的表现了啊，甚至是血液摸床、戳空里线都出来了。所以这里的燥、烦躁应该是以燥为主，而我们三十八条这里面讲的烦躁，大部分上来讲应该是以烦为主的啊。所以大家要注意，用石膏用不用石膏，有一点很重要的就是，你问这病人烦不烦啊，他觉得有烦啊，就可以用石膏，这是一个用石膏的指征啊。好，我们看啊，这个大青龙，这个我们不看了啊。那么就是大青龙汤一些现代研究啊，可以治疗很多疾病，这个大家掌握就可以了。那么大家一定要注意，用大青龙汤，关键是这个病机。病机是什么？大青龙汤的病机是什么？对，就是叫表寒里热，这个表寒是很重的啊，一定要记住这一点啊。好，这是刘杜珠老的一个医案啊。那么这医案我们不多讲了啊。那么他这个医案主要治疗是什么？这个病人是有溢饮的，也就是有水饮在里面，也就刚才我们讲的第三十九条，是吧？他神不疼但重啊，这种是有水湿、有水饮在里面的啊。所以呢，就是说，你看他这个表现就是手臂肿痛、沉重、酸楚无力，是明显的一个有水湿、水饮的表现，对吧？啊，那么但是他用的就是一个大青龙汤的原方啊，你看石膏用的量还很小啊。那么刘杜周老他用这个经方的话，这个量用的是不大的啊，像现在的这个冯世伦老师啊、胡旭树老他们用的量也是很小的。但是呢我上次课跟大家提到这个黄世佩老师呢，他用这个药量就特别大啊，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找到他们的书看一看啊。他们用经方都是不愿意加减太多啊，但是呢用的量是不一样的啊。药材。好，那么这个张锡纯也有一个医案啊，那么胸中异常烦躁啊，那么用了麻黄汤，用了麻黄汤之后呢，就是这个胸中烦躁易盛，自觉这个屋外怎么样莫能容，就这个病人他是有一个伤寒表实症的表现，但是有烦躁，这个医生没注意这个烦躁这个情况，没有加石膏，直接就用了个麻黄汤，怎么样，这个烦躁的更厉害了。我们说他虽然可以清表寒，治这个表寒，对，但是里热他治不了，反而能加重他啊。所以呢他就加了大青龙汤，用了大青龙汤之后呢很快就好了。好，我们看第四个方证啊，兼证小青龙汤证第四十条，这一条大家也要记下来啊，我们一起读一遍：伤寒表不解，预备起。伤寒表不解，心下有水气，肝火发热而咳，或喘或逆或噎，或小便不利，燥不满或烦热，小青龙汤主之。好，可以了啊。我们一起来看这个原文啊。那么这一条原文大家要记住啊。那么而且我们这个应该是学的第一个霍然症很多的一个方子，是不是啊？我们后面还会学到，比如小柴胡汤啊，比如后面这个真武汤等等啊，它都有一些霍然症，还有这个四逆汤啊，四逆散啊，不是四逆汤，四逆散，它这个霍然症都很多啊。好，我们一起来看，说伤寒表不解，说明怎么样，这个风寒表症还是有的啊，还没好。心下有水气，怎么样？心下是什么位置？胃脘。心下就胃脘，对吧？那么胃脘，我们说这个中焦它是有水饮的，对不对？啊，有水饮的。好了，大家要注意什么呢？那么这前面这两句话，其实就是张仲景对这个病机的解释，是吧？所以我们根据这个原文，我们就知道小青龙汤的病机应该是一个表寒里饮，对不对？表有寒，里有饮。啊，那么刚才讲大青龙汤是表有寒里有热，对，那么小青龙汤是表有寒里有饮，它是不一样的啊。我们看它的表现是什么？干呕、发热、耳咳。所以这个干呕是什么原因引起来的呢？胃气上逆。对，胃气上逆。那么胃气为什么会上逆？水饮内气。对啊，那么当然我们前面讲过，本身一个风寒表症，这个寒也会导致干呕，对，也会导致干呕啊，会导致呕逆。但是呢这个病人他因为有水饮在中焦，所以呢他怎么样，水饮犯胃就更容易有呕的表现。对啊，我们说干呕发热，当然我们说这是表寒的表现了啊，正邪交争。耳咳，这个咳呢就是水饮犯肺了，
啊，我们说水饮在里面除了能够扰胃还可以犯肺啊，所以大家有兴趣啊可以看一看黄帝内经里面有一篇专门讲咳的，就叫咳论啊，咳论呢它讲咳的一个重要的病机就是什么，形寒，寒饮者伤肺是吧，寒饮扰肺啊，那么寒饮扰肺呢出现了咳嗽，所以大家要注意，从我们这个小青龙汤这一条要注意什么呢，张仲景在治疗咳嗽的时候很多种情况啊，大多数情况下他认为这个咳嗽都是和水饮有关的，他会经常会用这个什么温化水饮的药物啊，温化水饮的药物，那么当然金匮要略中也有讲咳嗽，比如麦门冬汤啊，它是怎么样讲的是热的啊，是肺经伤热扰肺的，那么但是除了这个大多数情况下他认为的咳嗽是水饮引起来的啊。好，我们一起来看，那么后面有些霍然症，这霍然症其实就是我们说这个水饮治病啊，它经常有很多一些其他的表现啊。那么霍咳，这个咳呢我们可以理解成什么，可以理解成是水饮阻滞在中焦啊，对，津液不能上承。那么当然了，如果我们去理解它要结合这个小青龙汤后面的加减法是吧，后面的加减法它讲的咳它加了什么，它去半夏加了什么，加了花粉是不是啊，所以呢这种咳就可能是怎么样，这个伤了津液了是吧，伤了津液。当然大家一定要注意什么，一定要注意这个小青龙汤后面的加减法，有些人认为它根本就不是张仲景自己的加减法，而是后世人加的啊，这个见仁见智啊。好了，那么或可或利啊，或利能或出现下利这种表现啊，这种下利我们说你水饮或者寒邪扰及到肠啊，扰及到这个阳明肠，它当然可以出现下利对吧啊。好，或噎啊，这个噎呢是因为寒邪阻滞了啊，寒邪阻滞了，或者这个寒饮阻滞了，它会出现什么咽部这种不适的表现，噎的表现，所以我们说它后面的加减法是加附子对吧，散寒。那么或小便不利啊，小便不利我们说里有水饮当然是小便不利了是吧，那么张仲景治疗小便不利经常会用什么药，用茯苓啊，这个大家要知道。那么或小便不利少腹满，或喘者，这个喘怎么样，我们说这个病人可以有咳，那咳和喘怎么样都会是因为我们说这个寒邪扰及到肺是会出现喘的是不是，麻黄汤症是不是叫无汗而喘呢，那么当然了还有一些情况，我们说这个咳喘啊，那么跟除了跟这个寒有关还跟这个饮有关的，那么当然大家要注意它后面的加减法，它这个喘它怎么样，它把麻黄去掉了加什么，加杏仁，所以它这个杏仁我们说它主要是降肺气的啊，说明这个喘它很有可能是什么，是这个水饮导致这个肺气怎么样不降啊，肺气不降啊。好，那么这个就是说这个方子的解释啊，用小青龙汤。那么大家再看41条啊，也是小青龙汤，那么说伤寒心下有水气，跟前面讲的伤寒表不解心下有水气是一个意思对吧，咳而微喘啊，那么当然这个病机就是表有寒里有饮对吧，发热不咳，发热我们知道了啊，正邪交争不咳，前面说什么或咳是吧，后面又讲不咳啊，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水饮之邪它是一种什么，对，是阴邪啊，是阴邪。今天同学们跟我配合的特别好，我很开心很高兴啊，它是一种阴邪啊，是一种阴邪。阴邪我们知道啊，这个阴邪的话如果是说它不是阻滞，我们刚才说这个阴这个水饮之邪如果不是说在中焦阻滞了这个津液不能上承，它这个口是可以不咳的对不对啊，口不咳，服汤以咳者此寒去欲解也，什么意思啊，你吃了这个小青龙汤之后啊，这个寒饮没有了，寒饮没有了，这个津液怎么样一时不得上承怎么样，是可以有口干的，但是怎么样这个病邪解除了，这个口干应该很快它自己就会好的啊。好，那么所以张仲景说此寒去欲解也啊，小青龙汤主治，所以大家要知道啊，那么小青龙汤这个病机呢它是一个表有寒里有饮啊，表有寒里有饮。我们看这个方子八味药啊，那么首先麻黄桂枝
啊，麻黄、桂枝、芍药啊，甚至甘草。那么它这几味配起来是干嘛呀？主要是要散表寒的，是不是？散表寒的。那么大家当然要注意一点什么，就是芍药它本身它也有逐饮的作用，尤其在我们后面要讲到这个真武汤的时候啊，它这个芍药逐饮的作用就很重要了啊。那么这里我们说，你可以把它看成这个桂枝汤加麻黄是吧？桂枝、芍药、甘草啊，加麻黄是治疗表寒的一个组合。那么另外一个什么，它有梨饮，又梨饮用什么？就是干姜、细辛、桂枝啊，它也可以，桂枝也可以化饮的啊。干姜、细辛主要它是啊温化梨饮的。那么当然半夏它也可以逐痰是吧？也可以逐痰逐饮，它也是温性的药物啊。好了，那么这里有个五味子啊，因为这个病人我们说他有咳嗽嘛是吧，有咳喘，所以呢这个五味子它能够啊敛肺止咳啊，敛肺止咳。当然了，有些人认为这个五味子啊，它不单有这个止咳的作用，这个五味子是专门用在这种有水饮的咳嗽里面的啊。那我们在学中药的时候讲到五味子啊，说五味子是一个敛肺的药是吧，而且能够养阴是吧，敛肺的药。我们经常有一个理论叫什么，你既然收敛的话，你不单能敛肺，敛肺是吧，还能够敛邪，是不是这样？所以我们说这个表邪很重的时候，你经常不敢用一些收敛的药，是不是？如果我们说一个寒，一个邪气引起来的咳嗽，这个时候你马上就用一些像柯子啊这类的药物，那是不好的是吧，容易影响到邪气的驱除。那五味子它不会吗？啊，大家要注意，它有配伍是吧，它有配干姜，有配细辛这些温散的药，所以呢它不会出现这方面的表现。那么还有一次啊，我跟我们金匮教研室的这个廖世煌老师啊，跟他聊天，他就很喜欢用这些药啊，用这个五味子啊，他这个病人感冒的时候咳嗽很喜欢用这个药。我就问他，我说廖老，我说这五味子啊，我们说经常说敛肺啊，那么他会不会同时又敛邪呢？这个病人表症这么明显。那廖老说了一句话是什么？五味子这味药好就好在哪里呢？它敛肺不敛邪啊。那我就没话讲了，敛肺不敛邪啊。但是咱们五味子这个药确实是它可以用在，就是我们说里有水饮啊，这个寒饮犯肺的这种咳嗽，它效果还是很好的。当然了，既然是寒饮犯肺，必须要配干姜啊。大家以后可以看到小柴胡的加减方，这个真武汤的加减法里面，如果有咳嗽的话，都会加干姜和五味子啊，这两味药是配起来用的啊。好了，那么下面的加减法，我希望同学们自己回去看一看啊，它对我们临床的用药是有帮助的啊。好，那么这个具体不讲了，小青龙汤的现代的应用啊，我们也不讲了，大家了解就可以了。好了，那么这里有一个医案啊，这个医案的就特点是在哪里呢？大家注意啊，不是因为他用了小青龙汤，是因为什么？这个小青龙汤的量怎么样？特别小。对，特别小啊，特别小。除了半夏用了9克，他认为这个病人现在他这个，我们说他这个痰饮比较重啊，他半夏用了9克，其他全用了0.9克，而且是开水泡服。就是因为什么？这个病人他年纪很大了啊，年纪很大了啊，所以呢他就取什么？这个阴其清而阳之，他不用这种驱邪，用量大的话怎么样？驱邪的力就强，驱邪力的强，他就这个人他，我们说他正气不够啊，那容易伤正啊。那么这是张锡纯的一个医案啊，他就是我们说是典型的一个小青龙汤的表现啊，我们不看了啊。好了，那我们讲下面的方证啊，表瘀清症。表瘀清症有3个方证，我们前面提到过了啊。桂枝麻黄各半汤，桂枝二麻黄一汤和桂枝二月碧一汤。那么这个方证在临床也很常用，我前面跟大家提到的我们教研室以前啊就已经退休的老教授张恒刘老师，他治疗感冒最喜欢用的就是桂枝麻黄各半汤。有一次我跟他门诊，他看了60多个病人，差不多有30个人，有一半的人是感冒来找他看的，然后他开了90%的都是桂麻各半汤啊。完了他还跟我讲说，小林呢，他叫我小林哈，说怎么样，你看我这个怎么样，
我说你就会开一个方子，就归马克半汤。他说你这讲怎么能这样讲呢？啊，这个病人他就是这个方症嘛，啊，所以呢，这个有的时候啊，这个就是说，如果是有这样的方症，或者有的时候这一个流感啊，它就是这个特点啊，那么这方子啊，大家要掌握啊，我们一起来看。那么首先是第23条，桂麻各半汤。好，那么这一条呢，大家要最好能记下来啊。那么太阳病得之八九日，如疟状啊，如疟状，疟疾的表现是什么？是寒热。疟疾的打板子。除了我们说这种往来寒热，还有一个特点很重要啊。不是啊，我们说疟疾啊，疟疾的表现是寒热往来，是它的一个特点。还有个特点叫什么？休作有时，是不是？它这种症状，它不是一直这样。我们首先我们要知道寒热往来是什么意思。一伙人的一伙。寒热往来从字面上解释就是寒来热往，热来寒往，对不对？也就是说，这个病人他发热的时候绝对是不会有怕冷的，但是等他怕冷的时候，他一般是不发热的，叫寒热往来。后面我们讲少阳病的时候，讲到小柴胡汤症的典型热型就是寒热往来。但是我们讲太阳病的时候，太阳病的发热特点是什么？叫发热恶寒，是不是？也就是这个病人他虽然怕冷，但是怎么样，你量量他体温，他是发烧的，但是他很怕冷，所以说发热恶寒一起来的，这个是太阳病发热的一个特点。如果是寒热往来，这个是少阳病发热的一个特点啊，大家要记住这一点。那如果是阳明病是怎么样？半热不寒。啊，下课一定要告诉我名字啊，今天配合我配合特别好啊。阳明病就是什么？叫淡热不寒，对吧？好，那么我们说第23条大家要注意了，他说得之八九日如疟状，疟疾有一个表现就是寒热往来，我们知道是吧？但是大家一定要注意了，这个桂麻各半汤这里面这个如疟状绝对不是寒热往来，因为什么？它是一个太阳表症，所以呢它的发热特点是什么？发热恶寒，对吧？原文都说了它是发热恶寒，它不是寒热往来。那么为什么还说它如疟状呢？就是它像疟疾一样是怎么样，是休作有时的啊。我们来看它后面的表现是什么，叫热多寒少，热多寒少，其人不偶轻便于自合，然后一日二三度发，所以呢它这个一日二三度发就是如疟状的意思。它清楚了没有啊？大家对这一条一定要理解啊，不要稀里糊涂的。就是说如疟状的意思就是这个发热恶寒，热度寒少，这种表现呢是一日二三度发，一天发作两三次，这样发热恶寒啊，发热又怕冷啊，但是是热多寒少的啊。热多寒少告诉我们就是什么，这个邪气没那么重了，邪气没那么重了啊，正气抗邪怎么样，这个力量可能越来越强了啊。好了，那么其人不偶呢，就说明还没有到少阳啊，大家一定要注意。张仲景但凡说到不偶怎么样，大家还记不记得第四条和第五条啊？啊，不偶不可无表症，是吧？不偶不可啊，没有偶就是没有少阳，没有可就是没在阳明。那么这里就是庆便于自可，这个什么大便很正常的。这个清呢是咱们书上有没有解释啊？清有是吧？啊，是这个庆啊，庆便于自可，就是其实上厕所大便排便是正常的。我们说阳明病的典型表现有一个阳明腐蚀症，就是大便干结，是吧？所以这里呢，庆便于自可就是他没有到阳明啊，虽然八九天了，但是他的表现还是以发热恶寒的太阳病症表现为主，只不过是热多寒少了，这个邪气可能减少了。这个人也没有呕的少阳症，也没有这个我们说大便闭结的这些阳明症，所以他还在太阳啊。那么一日二三怒发这种情况，那么后面这个病人的转归就很重要了。一种情况怎么样？脉微缓，脉微缓啊，大家注意，脉微缓就跟我们前面讲的伤寒表实症的浮紧怎么样就有区别了，是吧？啊，这个紧我们说是正邪交争很剧烈，
那么就是从紧变成和缓了，怎么样？这个邪气就没有了，对不对？所以他说脉微缓者为郁郁也啊，从这个我们说发热恶寒，热多寒少，这个邪气越来越少了，如果这个脉慢慢趋向于和缓了，那这个病就要好了，你不用管它，自己慢慢就好了。还有一种情况是什么？脉微而恶寒者啊，我们说虽然他这个热多寒少什么意思啊？虽然这个正邪交争邪气不太多了，但是正气怎么样啊，也不是说很盛，要不然他就不会一日二三度发，就是邪气老正气老是想把这个邪气驱除体外，但是怎么样老是驱除不了，是不是？所以他经常会发作啊。我们说正邪交争的时候他就发热恶寒，对吧？他要驱邪外出，但是驱不出啊，所以这个时候邪气虽然轻了，但是正气怎么样也不盛啊。那么如果是说正气胜过邪气了，他就脉微缓郁郁，如果是正气胜不过怎么样，脉微而恶寒者，这个微就是里阳虚了，恶寒表阳也虚，此阴阳俱虚，所以这里的阴阳俱虚是表里的阳气都虚了，这个时候怎么办呢？就要以扶正为主了，对不对啊？他邪气不是很盛了吗？阳气虚为主了，所以要以扶正为主。所以张仲景说不可更发汗更下更吐也，以正气虚为主了，你还能用攻邪的方法吗？当然不能了，是吧？不能用汗吐下的方法了。好了，这是一种，就一种是正气恢复啊、就好了，一种是正气大虚，就要扶正为主了。那么还有一种情况，就是我们要讲的桂麻各半汤的情况，就面色凡有热色者未于解也。热色是什么色呀？红色，红色，对吧？红色啊，面色凡有热色未于解也，以其不能得小汗出，身必阳。什么意思啊？鼻的，就是我们说对这个这阳气啊，这个胃阳要驱邪外出，但是自己的力量又不是很够，这个邪气怎么样避郁住了，所以我们说他当汗出不汗出，是吧？这个时候呢就是说不能得这个微微汗出，所以身必阳。这个阳是什么原因引起来的啊？大家知不知道人为什么会觉得这个瘙痒啊？啊，我们经常会讲风啊，风盛则痒，是吧？啊，这个风当然可以是外风，也可以是内风啊，都会有痒的啊。血虚也能生风，我们说血虚也可以痒，对吧？有些人肌肤夹错啊，瘙痒，阴血不足会，对不对？那么《黄帝内经》里有句话叫什么？叫气往来行则为痒啊，这句话大家要知道啊。气往来行则为痒啊，我们在小学学这个自然课的时候啊，我记得很清楚的一句话，老师说风是怎么形成的？气有虚啊，怎么样？气压啊。我记得很清楚一句话叫空气流动就形成了风，是吧？当然是因为气压有差别，对吧？气有差别它才会流动，但是气的流动就形成了风。其实我们说风盛则痒，风能令人痒，其实就跟我们刚才讲的说气往来行，是吧？气往来行则为痒，气为什么它会往来行，它不是很顺畅呢？就是因为有东西阻滞了它，对不对？它才会往来行。或者是因为湿阻滞了气的运行，我们说湿会令人痒，对不对啊？当然湿加风啊就更会令人痒。那么当然还有这种情况，就是这种风邪风寒之邪被避郁住了啊，我们说这个胃气被风寒之邪避郁住了，它运行的不通畅了啊，它要过来但是有堵住了，它又回来，是吧？这种情况就出现痒的表现啊。所以呢这种情况我们说了，它既不是很典型的这种表实很重啊，像我们前面讲的它邪盛正不虚，不是这种情况，它是邪气也不是很重了，正气怎么样，其实它也不是特别的盛，所以这个时候呢你不能够单纯去用麻黄汤去发汗解表啊。所以这个时候张仲景取了一个什么方法，就桂枝麻黄各半汤啊，用少量的麻黄汤去解这个寒气，再用桂枝汤怎么样调和营卫，哎，这样就把这个邪气就解了啊。好，我们看桂枝麻黄各半汤啊，就是麻黄汤和桂枝汤，但是量就减小了啊。我们书下面有注释啊，那么它取了多少，各取三分之一，对不对啊？各取三分之一。好了，那么具体我们不讲了啊。那么这个方子呢可以治疗一些
我们说这个荨麻疹呢，荨麻疹啊，皮肤瘙痒的啊，如果你认为是偏寒的，可以用这个方子治疗啊。好，那么看第二十五条啊，桂枝二麻黄一汤。啊，说服桂枝汤大汗出，脉红大者与桂枝汤乳前法。那么大家要注意啊，服桂枝汤怎么才能好？我们上次课讲到啊，要辨身，这微似有汗者一家啊。那么这个病人他大汗出，这个病怎么样？他就不容易好，对吧？但是那么这个脉是什么？脉红大，这个红大大家要注意啊。这个红大呢，它不是说我们后面二十六条要讲白虎加人参汤这个红大啊。那么其实它这个红大只是表达了一种什么意思？就是这个病人正气还不是很虚啊，正气还不是很虚，他还是有这个要驱邪外出这种能力的，那还是有这种能力的，所以体现在脉怎么样？它还不是很虚的一个脉，所以有人认为这个红大脉应该描述是一个错误，就是它要描述怎么样？这个脉还是很有力的，还是一个浮脉偏有力的，还是要驱邪外出这么一种脉啊。那么大家要跟第十五条结合起来，第十五条我们学过了是吧？记不记得？记不记得太阳病下之后，其气上冲者可与桂枝汤。对，其气上冲者与桂枝汤乳前法，若不上冲者不得与之。但这种上冲，有些人解释是觉得胃肠道有气上冲，那么有些人解释就是什么？他的正气还是，对，就是正气啊，正气还是要驱邪外出，这种表现可以是脉的表现啊。那么其气上冲啊，那么所以这里讲的是一个意思啊。啊，我们重点要看后面，若形似疟，也就是服了桂枝汤大汗出之后形似疟，所以我们说大汗出这个表邪可能有一部分解除了，但是它没有完全解，但是大汗出同时怎么样又伤了正气，所以呢我们说形似疟跟刚才二十三条是一个意思啊，一日再发啊，刚才那个二十三条是一日二三度发，它这个是一日再发，说明这个怎么样？说明这个邪气就更轻了，对吧？邪气更轻了，那么汗出必解，一桂枝二麻黄一汤，因为它邪气更轻了，所以麻黄的量更小了啊。桂枝二麻黄一汤，那么我们说可以看书后面啊，它这个桂枝汤取的是多少？是十二分之五是吧？麻黄汤是取了九分之二，是不是这样啊？桂枝二麻黄一汤，好，大家了解就可以了啊。好了，那么许淑薇有个医案啊，就是用的这个，我们说用的桂麻各半汤啊，这个我们不详细讲了。还有玉昌荣的医案啊，就是这个方子我们经常临床上经常会用到的啊。就是大家要注意什么呢？就是这个病人他邪气不是很重了啊，这个表阳气，就我们说这个胃气也有一点受损啊，受影响这种情况。好了，第三个方子桂枝二月碧一汤。第二十七条啊，太阳病发热恶寒，热多寒少，我们看它跟这个桂麻各半汤是不是一样的啊？发热恶寒，热多寒少，就是告诉我们它也是一样的，就是说什么意思啊？邪气不是很重了，正气也是有点亏虚，但是呢大家要注意什么呢？脉微弱者此无阳也，不可发汗。哎，这错了哈，这个原文打错了。那么大家要注意什么呢？它这个桂枝二月碧一汤要接在热多寒少的后面啊。太阳病发热恶寒，热多寒少，宜桂枝二月碧一汤，若脉微弱者此无阳也，不可发汗，也就不能给这个方子啊，是这个意思。那么大家要注意什么呢？这一条条文给的症状特别少，你根据这个条文是没法判断它是一个桂枝二月碧一汤的，所以大家要注意根据这个方子的组成啊，月碧汤里面是有麻黄有石膏的，是不是？是麻黄石膏甘草生姜大枣啊，是这么一个组成。那么也就我们说这个病人怎么样，是有一点化热了，这个表邪虽然轻了，但是是有一点化热的表现啊，所以这个时候要加点石膏在里面啊。那么桂枝二月碧一汤，那么桂枝取四分之一的量，月碧汤取八分之一。好，我们看这个组成啊，就是桂枝汤和月碧汤的合方啊，这个我们不详细讲了，大家了解就可以了啊。好，那么这个也是有一个医案的啊，冠心病的七十五岁的啊，神头村的，神头村在哪我也不知道啊。那么发热5天了，头痛骨楚腰背疼痛无汗恶寒，然后咽干微痛口苦，
啊，所以大家要注意，它这里面有咽干，有口苦了，口渴思饮了，大便闭解了，也就是说它有什么热啊，有阳明的热了。所以这个时候呢，虽然有这个风寒的表症，但是呢，因为它有热了，也就是说其实它是一个大青龙汤，表寒里热的表现是吧？但是因为它年纪大，对不对？年纪大你不能用这么重的药，所以他就选了什么桂枝二鱼鼻汤啊，桂枝二鱼鼻汤，所以量用的还是不大啊，量用的还是比较小的。好，那么前面我们表意清症讲完了，这个三个方证，那么后面呢我们就要讲太阳病的里症啊，太阳病的里症。太阳病的里症呢，我们说是包括蓄水症和蓄血症啊。那我们今天重要要讲的是蓄水症，就是五苓散症。好，我们一起来看原文啊。那么这个蓄水症其实我准备的内容还是比较多的啊，但是可能今天如果这样讲的话讲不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首先一个问题，什么是太阳病啊？啊，很聪明啊，大家就是什么是太阳病，你回答第一条就可以了。太阳之为病，脉浮，头项僵痛而恶寒。那么太阳病和哪些脏腑有关？首先我们讲的是膀胱，对不对？啊，可能它还和肺有关，和肾可能也是会互为表里的，对不对？啊，那么跟膀胱有关。那么膀胱有什么作用啊？膀胱者是周都之官，津液藏焉，气化则能出矣。所以呢，膀胱我们说它是怎么样，藏津液，是吧？啊，大家一定要注意啊，它气化这个作用。如果它膀胱气化功能不利，这个小便怎么样，肯定是不正常的了。大家注意，中医呢把这个作用呢归到膀胱的气化功能，其实是我们讲的什么，用现代医学来讲就是肾的功能，是不是？肾有它，肾我们说有滤过这个水液啊，那么从我们现代医学来讲，就肾它有排泌这个功能，是吧？它通过这个，我们说这个血流不断的通过肾小球之后呢，一部分啊，我们说通过这个小便排出来了，其实大部分怎么样，它又重吸收又回到血液，是不是？啊，我们一天经过肾排过的这个原尿有多少啊？有多少？啊，排过的这个原尿应该有150升，是吧？那么我们排出来的小便只有1.5升，100倍啊，大家要注意。所以这个啊，我们中医把它归到膀胱的气化功能，所以这个气化功能多么重要啊，是不是啊？所以气化功能一旦不正常，这个小便就不正常了。好了，我们看五苓散症啊，71条，说太阳病发汗后大汗出啊，我们反复讲大汗出病是不会好的，是吧？而且容易伤阳气伤津液，那么这一条呢就是伤了津液了。我们看啊，胃中干烦躁不得眠啊，这个胃中干就是怎么样，大汗出伤了津液，伤了津液当然是怎么样，烦躁不得眠了啊。我们说这个津液被伤，甚至还有一点化热了，是吧？啊，那么欲得饮水者少少欲饮之，他津液伤了当然想喝水了，想喝水怎么办？他想喝就让他喝嘛，对吧？那他说我想喝水了，医生，你说你憋着不能喝啊，那要看他情况，是吧？他这种情况不是我们说有的情况下是水饮太重了，水饮太重了阻滞了这个津液的上层，这种口干，这种口干我们是说是要用温药温化水饮，他这种就是津液伤了，所以怎么样就给他喝，但是能不能说一下喝很多啊？啊，不能啊，我们说少少欲饮之，令胃气和则愈。如果你给他喝的多了，他本来正气就受损了，给他喝的多了就变成一个水饮症了啊。那么我们说若脉浮，脉浮怎么样，说表症还有一点，对吧？小便不利有水饮内停了，微热有点发热，就是说有点表症，是吧？正邪交融有点发热，消渴，消渴什么意思啊？渴欲饮水，饮后渴不解啊，叫消渴啊。所以呢，他饮后为什么渴不解呀？就是因为我们刚才讲的有水饮，是吧？有水饮，膀胱的气化功能不利，不能够把这个水液上承到口舌，所以你虽然喝了水，它还是口干的啊。那么这一点大家一定要会取利比象啊。我们说大家有没有煮过饭呢？
你看很多女同学看着我笑，一看就没做过饭啊。我们现在都是男同学会做饭啊，女同学不会了啊。但是男同学一定要会这门技术啊，要不然以后这个啊以后很麻烦啊。这个我们是煮饭的时候，我们现在一般是用什么煮啊？你看啊，那么像我在小时候在家里头啊，是用那个北方啊，用那个大锅啊来蒸饭啊，用大铁锅蒸饭，这个很需要技术的。你如果烧火烧得不好，这饭肯定要糊的啊。那么我就是管烧火的啊，这个火一定要烧得合适，你多加一把草，这个饭就糊了；少加一把，这饭又没熟啊。所以呢，我们用电饭锅也是一样，电饭锅这个热量是什么？是电提供的，对吧？我们如果用这个锅来煮饭的话，是下面要加柴火啊。好了，大家能把我们人体就想象一下，下焦呢，肾阳和膀胱这个阳气就是我们加的火，中焦呢就是我们说这个锅是吧，这锅放水放米，上焦是什么？就是锅盖，盖上啊，这个锅盖。好，我们想象一下，我们要蒸成饭，要蒸饭，要蒸饭的话，我们怎么样？要加米，再加水，是吧？大家肯定知道，这个水你如果加多了，你用电饭锅煮出来是什么？就成粥了，对吧？这么快下课了？好，我们再稍微拖一点时间啊。那么我们把这个讲完啊。那么这个，我们想想，如果是你把这个水加得刚刚好，加得刚刚好，但是下面你没有加火，或者是说你忘记插电了。这个饭能做好吗？做不好，对吧？做不好，做不好之后怎么样？这个锅盖上有没有水蒸气啊？没有的。所以我们说这个膀胱气化功能如果是不正常的怎么样，这个是会有口干的。同时是什么？同时我们刚才说的，如果没有火，其实就是什么肾阳都没有了，是吧？就我们以后讲到少阴病啊。那么这个锅里的怎么样，水是水，米是米，那么就好比我们肾阳虚的时候的下利是叫顽固不化，对不对？所以肾阳虚衰的下利是怎么样拉出来的，这个大便是怎么样顽固不化的，也就像我们煮这个粥一样，你还没有煮呢，水是水，米是米，是吧？是这样的。那么如果是说我们说给它加热了，但是你水加多了，也就中焦的脾阳虚了，它运化水湿的功能不好了，是吧？水加多了煮出来是什么？是粥。那这个时候有没有口干呢？没有口干，是吧？它还可以正常上乘，但是这就告诉我们，脾阳虚的时候这种下利怎么样，是大便溏烂，对吧？溏烂，但是它口一般是不干的啊，少阴的。我到肾阳虚的时候，这个腹泻是顽固不化，但是口容易干，对吧？啊，这个是以后啊讲到三阴病的时候会提到。但是我们这个五苓散症呢，它就是膀胱的气化功能不好，肾阳还正常，气化功能不好，它这个水液不能够上乘啊，所以这个时候呢，也就是说我们在这个锅和锅盖中间它多了一层隔热的东西啊，隔着水蒸气的东西，所以你这个膀胱气化功能啊，或者是我们是说啊，这个它气化怎么样上不来了，所以这个口还是干的啊。好了，我们来看72条啊，发汗以脉浮数，烦咳者五苓散主之。这个烦咳是什么意思啊？就是咳得特别厉害啊，这种膀胱气化功能不好，这种口渴是很厉害的。那么再看啊，这个五苓散啊，五苓散的主要的一个组成啊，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个方子啊，猪苓、泽泻、白术、茯苓和桂枝。大家要记住一点，它们的配比关系啊，泽泻最重啊，泽泻比猪苓、白术、茯苓再比桂枝是5:3:2，大家要记住这一点啊，泽泻是5，猪苓、白术、茯苓是3，桂枝是2啊，5:3:2。有些人做过研究，这个比例呢，它利尿的作用是最好的啊。好，那么大家要注意一点，它的服用方法啊，是捣为散，以白饮合服方存痹。白饮是什么？啊，有些人就是说就是白开水啊，有些人说是白米汤啊，都可以啊。那么多服暖水汗出瘀，所以大家要注意，服五苓散是不是说小便利则瘀啊？是不是？不是啊，是汗出瘀，大家一定要注意啊。如果我说五苓散就是一个利小便的方子，对不对啊？
是不对的。五苓散它主要的作用是怎么样？使膀胱的气化功能正常啊，使三焦通利啊。好了，那么我们看74条啊，是一个蓄水的重症啊，中风发热6-7日不解而烦，有表里症，当然又有表又有里，表是表寒，里是水饮，可欲饮水，水入则吐者，名曰水逆啊。大家注意啊，这个水饮很重了，喝了水就想吐啊，这个水逆也是用五苓散治疗的啊。我们这个有个医案我们就不详细讲了，因为时间已经到了。那么这个病人呢，其实他来的时候呢是一个典型的一个理中汤的表现啊，胃寒，吃了凉东西就肚子痛，大便粘滞，小便正常啊，这个理中汤的表现，对吧？那么用了理中汤之后呢，这个病人我们说症状好转了，舌质已经转成淡红，也就是这个中阳中焦的阳气是补起来了，脉滑，但是呢，但是怎么样，再吃这个效果就不明显了啊。也就我们说这个为什么不明显，主要是怎么样，就阳气虽然补起来了，但是为什么再吃这些温阳药效果不好，大家一定要注意啊。有些病人有阳气虚有水饮的时候，你给他扶阳扶一扶效果老是不好，这个就注意了，就是怎么样，就是叶天士啊，叶天士有一段话叫什么，叫通阳不在温，而在内小便，所以阳气的运行需要一个环境，需要一个道路啊。所以呢，不是说你把阳气温起来就够了，还要把它这个道路怎么样通畅了啊。所以我们这个病人呢，他就后来用了五苓散就好了。好了，就叶天士这句话大家要知道啊，通阳不在温而在利小便啊。那么当然我们说治水的方法，培土可以治水，但是呢也要注意水道通畅啊。有一个典故我们都知道，叫大禹治水，是吧啊，先是他爹去治水，大禹他爹啊，大禹他爹叫鲧，是吧？最后他治水他用什么方法？堵的方法，其实就是用培土治水的方法啊，用土去堵水，但是堵不了。大禹就用什么方法？疏通啊，所以疏通水道啊，这种方法。好了，那么治水这些方法，代谢这个就是素问里这段话，大家一定要记住啊。引入胃有益精气，上疏于脾，离散精上归于肺，调养水道啊。对，好啊。所以五苓散这个方名呢，大家要知道啊，为什么叫五苓散啊？这我们不详细讲了，五是土的生成之数啊，土可以治水。那么另外一个呢，山有真，喜有灵，这诗经里的话，这个喜呢就是低下的湿地啊，所以这个灵呢它就能够去湿啊。五苓散的作用是不是利小便，我们刚才讲了，它这个我们通过它后面的说汗出浴，说明它不单纯是利小便的啊，它主要的作用就是通阳化气啊。所以大家注意，通阳化气，阳气因阴邪之犯而气化失常，所以呢继而水液运行失常啊。只要有这种病机的，我们都可以用五苓散。五苓散君药是什么？有争议啊，有些人说泽泻，有些人说是白术，有些人说是桂枝啊。我们认为啊，还是泽泻应该啊。我们泽泻用量最大，它的作用就是什么？本经书证里说的啊，就是能行在下之水，随泽气而上升；复使在上之水，随气通调而下泻，故名泽泻啊。所以呢，这个泽泻呢，它本来就有这个作用啊，把这个水液让它怎么样？对，使这个膀胱气化功能正常，上往上行，然后又使这个肺的通调水气的功能正常，又下行啊，是这样的。这个水泽解的这个卦啊，我们不讲了，今天没有时间了啊。这个片子我很少给别人的，咱们同学们可以拥有啊，回去看一看啊。这个猪苓、茯苓、白术啊，猪苓是黑色的，我们一般讲它入肾。茯苓是黄色的啊，我们说它入脾。白术呢是能够补中焦。那么桂枝呢，它主要是怎么样，是帮助这个气化的，膀胱的气化功能。好了，我们说后世的一些加减，上焦肺气虚加人参黄芪是叫春泽汤啊。如果中焦脾阳虚可以喝理中丸，叫理苓汤。中焦失重呢，可以喝平胃散，叫胃苓汤。下焦肾阳虚可以喝附子，叫附子五苓散。
如果湿热熏蒸加茵陈，叫茵陈五苓散啊，可以治这个黄疸的。那么可不可以还有其他加减呢？大家自己考虑啊。五苓散应用啊，我们不讲了。这一条啊，大家知道就可以了。就是说，有水饮、有口干的，用五苓散是下焦气化不利；如果是中焦有水饮，我们说下焦气化功能正常，单纯是中焦的水饮盛的话，这个病人是口不干的啊。我们刚才解释过了，他这个膀胱气化是正常的，可以上承。那么如果不可，单纯是中焦有水饮的，就用茯苓甘草汤啊，茯苓甘草汤。所以它里面用生姜，生姜可以去中焦胃的水饮啊，中焦胃的水饮。所以这一点大家要知道啊，它茯苓甘草汤主要是用了生姜啊。好了，它俩的鉴别啊，我们不讲了，一个是温胃化饮，一个是膀胱的气化啊。好了，那么这个问题大家回去思考，太阳膀胱腑病是否一定有小便不利呢？啊，大家回去思考。那么下节课我想李老师会告诉大家的。好，下课，谢谢大家。